被田里洋火辣登封面。翻社自推特，记者吴梦伦台北报道，26岁日本女星内田里洋曾参演《月薪娇妻》《大叔的爱》等知名电视剧，长相甜美的她身材姣好，被封为美尻女神。近期她为杂志拍摄照片，火辣模样引起热烈讨论，杂志 Anon 进行美乳特辑，近来人气超高的内田里洋登上封面。只见她身上披着西装外套，下半身搭配牛仔裤，其他地方则大胆裸露。她仅用单手遮住双峰，但丰满上围挡都挡不住。另一张照片，她斜躺入镜，浑圆北半球几乎掉出，画面相当撩人。内田里洋对自己的上围没什么信心，这次能登上封面让他十分意外。他受访时表示，身材与体质都是与生俱来的，想突然变美基本上是天方夜谭，想要有美乳就得花时间保养，需要下不少的功夫。内田里洋翻摄自内田里洋 IG， 内田里洋谦虚表示对胸部没自信。翻摄自推特。